我很想看到你们出点子的时候那个定下来的那一刻，是不是这样的？<笑>这不是一个泥塘啊，这就是一个水塘啊！这是我们路过挑的啊，你们好用心啊！哦，输了的才会掉进去。 哦，输了的才会掉进去，必须得赢。这一定要赢啊！反正我的斗志起来了，这个一定要赢啊！但是你不要吃猪眼吗？我不吃啊，我都吃猪眼，我不想吃。大家这样啊，范老师和超哥，你们两个点兵点将，哇！一边四人。范哥，您先。 你先，您先，您先，您先，你来，您不选，那我来了啊！<笑>来来，我给机会给你，把吨位给卯上。你好像突然有种当国宝的感觉，这不挺？不要晃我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二号，对不起，早上你不要老晃我，好好对我。我跟你。这个 我不要跟你、啊。<笑><笑>涛哥，我最近胖了。哟，我也有一种国宝的感觉。<笑>就因为有吨位，他们选了吨位啊。我这一胖。 谁跟他谁赢啊？无敌了，无敌了！表现好一点。好，来吧，来来来来，来，中位的这边，超哥，超哥，啊，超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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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我选的话，肯定是敏，对。 我比他重，我比他胖。老赵最近减肥，就平常减肥的人，在此时此刻这个环节是多么不受待见，你知道吗？毫无价值。老舅啊，老舅啊！<笑>好，来吧，来来来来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放心放心，可以的。来吧，谁到那边？我们到那边，我们到那边。我们到那边，好，好，大哥说了算。 这边好受力啊！如果有土地的话，你在这儿会滑呀？哎哎，不不不，在这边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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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。哎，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拔河的诀窍，真的这样没戏，就先蹬住，然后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对，四个人要像一个人。其实咱们这一定能赢，这是一定能赢。我的妈！我的妈！我鞋已经掉了。哎哎。 不是这鞋掉里边都拔不出来啊，这是干啥呀？这是，哎呀我的妈！大哥选这地形行不行啊？哇！哈哈哈哈哈！角度拿不出来了。哎！哈哈哈哈哈！ 这咋没？这跟掉下去有啥区别呢？很差，很差。哎，我跟你们说一下啊，你们要小心，因为我们这边力量很大，如果你们脚插进去，脚会留在泥里的。来吧。 我并不知道他们的姿势是哪来的。<笑>来吧，对，王冕，你的脚是不是想要怎么固定发力的那种？哦，等我，等我，我把它定进去。对，向心力往后啊，李诞，你这姿势是要进去的姿势。<笑>对。范将军盯着我，你看范将军那个表情。别理他，你不用跟我讲那出，没用，没戏，我也会。嗯，这个好了没有？好了。
好了，你回去啊，也不是站上来干嘛，都来啊。好了，准备好了。一二三，别倒，别倒。一二三，啊啊！苏姐啊，救命！啊，救命啊！啊，哎，啊，救命啊！啊，哎，走，一二，走！啊，苏姐啊！救命啊！啊，救命啊！啊，哎，一二三，啊，五，等一下，一二，啊。下来，进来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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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进水，下水，下来，哥哥们呀，哇，快救他，一二三，哥哥。哥哥们呀，五，等一下，上来，哥哥们呀，哥哥们，下来了呀 Come on， 哇，Come on， 猪爷，一帮猪爷。猪眼啊，吃猪眼！这太好了，大哥有经验。为什么呢？这地势低，上面高。这个其实脚能够嵌进去，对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还是范大哥。我选了一帮什么人？就只有我一个人落水啊！你的体重优势呢？你不是有重量吗？你看看我，我是从地上我都脱回来了。我跟你讲。就是重心只要一旦拉过来，他们就再也使不了劲儿了。对，我觉得低下往下躺。我躺了。我知道，我们要一块儿躺。我觉得我也有问题，我不该第一个。超哥第一个。好。不服！退！来！但你们不能玩赖，你们后来就放弃了。我们没有放弃啊。你们只把王冕放下去，你们就，我们是去救冕冕。他们怎么还教育我们呢？
不是你赢了一把，好像你又会了似的，整的输，快快快快快，还有一把，还教还教学生了，等这。来，来来，不行，我这边我是完全使不上力，我在这边，但其实我使不上，我使不使力都没啥用，有用。你在说啥？你在说什么？你不要现在就。我的队友自己在说，我也没有什么用，我没有，我使不上力，你用力呀、啊。三，我觉得咱们还是有什么胜率的，一定能赢。二，不要放手啊，对面，体育精神。一，来了，朋友们，整个身体，呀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我怎么又这样了？救命啊！不要啊！啊啊！呀！哇！等一下！啊！一二，来来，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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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来吧！下来吧！救命啊！不要啊！啊！哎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哎，一二三，别放箭，疼疼疼！这不就一二一二三，三一二三三。王冕，继续！王冕，下来吧，陈赫，下来，鹿晗，继续，继续。哎！你怎么在上面呢？为什么你在上面呢？我们明明拉过去了，哎，拉过去了。不是谁笑了一下刚才？谁笑？为什么在那时候可以笑？谁笑了？刚才有人笑了。就你一直在笑，就你一直在笑。我没笑，我真没笑。别放箭，疼疼！就你一直在笑，就你一直在笑。哎，比赛结束了，2-0了，3-2。哇！看我猪眼，猪眼，猪眼，吃猪眼！不服了，3-2，不服，这个不服可以拔到晚上，臭哥，不服，我服，我全服，不服，我们全队过来，咱们睡觉睡觉试一下好不好？有可能真的是因为场地问题。我们换个场地试一把。来，来来来。上不去呀？为什么上不去？哈哈哈哈哈！怎么上不去？来来来。千万不要相信直接关系不好的。啊啦！哎，
等一下，不接受，不接受，不接受这种帮助，太丢人了。Sorry, myself, myself. 超哥，你就在里面待着吧，在里面待着吧，出来干啥呀？啊，够不够？好遗憾哦，吃不到猪眼饭了，好遗憾。可以不？这样就是我们输了，但是我们觉得是场地的问题。再来一把，超哥，你要想试一下的话，麻烦你把绳送回来。好。这咋送过去啊？送不过去啊。扔过去，扔过去，扔过去，扔不过去。来，我试试。老重了。哇，哎，这边真的出不去，出不去啊！脚出不来了。嘿，嘿，先把脚拿出来。行了，这回你可以直接送过去了，这回可以直接送过去了，超哥。超哥，你就玩吧。大哥，你好吗？哇，谢谢谢谢。小心。OK。哎，我就知道，哥，快拉他拉他！大哥！拉他！什么都做不到。赔了夫人又折兵啊！你看，你们有一个已经放弃了。你看有一个，你看放弃了。那个已经成雕塑了。赢一次好不好？我们对调试一次嘛。来呀，玩不玩啊？太菜了你们！这局我就扎土里这局。来，三，二，三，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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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二，三，左右不动，一动不动。他们不动，僵持。你们好垮呀、啊！我怎么没有这样？准备失利呀、啊！失利呀、啊！快，使劲！
一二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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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一二三。你们厉害，你们厉害，好好好，你们厉害，好好好。呀，脚，呀，我都不明白你们为啥要去那边。你们就好像涮完了羊肉蘸点麻酱那种感觉，知道吗？你们放弃比赛了是吗？我们没放弃啊。扔绳子什么意思啊？那绳子你们没拔过我们呀？你没拔过我们呀？我们走吧，我们走了，现在就结束了。跟你玩啊？对啊，我刚刚说走就结束了，既成事实，这前面跟他们玩，咱们都输了。好，我们输了。啊、我们输了。结束，难输了。走走走，走吧，回去洗洗吧。走吧。全是泥，冲不下来了，因为你得蹭了。我上次来是不是也在泥里？你跟黑土地有不解的情缘。